你可以没来过山东，但是你一定要尝尝山东的鸡蛋蒜，把大蒜捣碎，再加一勺生抽，一勺陈醋，半勺香油，鸡蛋也加进去，继续捣碎，把鸡蛋泥抹在全麦面包上，山东美食绿卡版鸡蛋蒜就搞定了，太上头啊！为啥我一个山东人活了20多年，从来没这么吃过鸡蛋配蒜泥？很奇妙的搭配啊，咱们尝尝到底好不好吃。先把大蒜放进这个祖传的这个叫什么来着，咱们给它捣碎，一勺整把生抽，这个整把生抽是真正纯粮食酿造酱油，配料表只有粮食，没有任何谷氨酸钠、苯甲酸钠那些勾兑酱油添加的科技狠活。去年我从新一飞那儿种草之后，现在我们全家只吃整把酱油，而且现在价格非常优惠。一勺陈醋，半勺香油，再把鸡蛋放里面继续给它捣碎，成品就是这样子啊，它就是酱油香混合着蛋香蒜香，你这么一闻吧就是非常上头。真的很好吃，非常香。但是哈，你们记得千万蒜不要放多了，我这个有那么点辣。